哪里破？那个白色牌子。这，谢谢我们105哥的1号。不找了，下班啦。哪能呀？一定要炒完的。打包吗？打包吗？我那个打包在这里。在这里吃。谢谢105哥。转过去啊。好的。不找了，我把锅砸了。多少钱？多少？12。炒面条。方便面对吧？鸡蛋炒的喽。加个鸡蛋，加个火腿肠。加个鸡蛋，加个火腿肠。好。小朋友哪几种啊？啊，你要的一个炒方便面对吧？炒方便面加肉丝的。加肉丝，现在只剩方便面、饼丝、河粉，然后只能加火腿肠跟鸡蛋了。我炒方便面吧。炒方便面。对。我估计哥就坐在那个对面那个车里吧。哥跑了。多少钱？鸡蛋炒的吗？还有什么炒的吗？火腿肠。我不吃火腿。那就12，就鸡蛋炒的那就。炒面多少钱？面条没有啦，就方便面了。那就炒方便面。炒方便面，好的，稍等一下啊。一个是荷包蛋还是打进去？打进去哈。